这就是我们的答辩的书，该打人internet的同学。好，那咱们就言归正传。我们现在题目是讲是站在苹果公司前的文化反思。那我这里讲的站在世界企业前的文化反思，题目是大小差别而已。就是我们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爱好，对不对？有些人呢喜欢斗地主，有些人喜欢打麻将，还有些人喜欢逛街，这些我都不喜欢。我喜欢什么？逛世界知名的企业，知名到什么程度？请大家看一张照片就知道我的爱好到底有多大。这是我有上面2张照片是我刚刚照的，上个星期在美国照的。都是第一张呢，左边的第一张是在苹果公司的总部照的。那天我去照相的时候，游客只有1个人。几乎是全世界都在用 iPhone， 用苹果公司的产品，但是真正走到苹果公司总部研发基地的时候，没有几个人。有些人觉得走到苹果公司的专卖店，都到了苹果公司的这个核心这个地带了，其实都那是比苹果公司的真正的中枢神经是在这里，这是在旧金山湾区库珀蒂诺市一个地方。那么右边上面这张照片呢是英特尔。大家，我想你用的电脑也好，很多的它里面用的集成电路都是英特尔的，一定不陌生这个公司。它几乎是我们电子世界的这个研究内部的芯片，它的集成电路是这个龙头老大。那么下面2张就是我5年之前在美国访学的时候照的，一张是在西雅图的微软的总部照的，一张是在我们斯坦福大学的邻居，就是谷歌的总部照。为什么这4个公司的世界是最知名的？你在座的朋友想一想，你每天的学习也罢，生活也罢，工作也罢，你能离开这4个公司的研发出的产品吗？你可以不要 iPhone， 你能不用这个微软的各种各样的文字处理器啊，比如 Word 啊这些东西吗？我们能不用这个搜索的引擎吗？虽然是我们谷歌被中国封杀了，但是说我们的百度它的山寨的对象那还不够，对不对？这不管间接吧，直接吧，我们都在用这4个公司研发出的产品。所以我这里为什么我喜欢这些知名企业？就是我喜欢它给我们生活带来便利。我好奇，就为什么这些地方它能创造出这样的东西？好奇，那么我很佩服这些人，佩服他们的创造力。佩服他们的执着，佩服他们什么为人类带来做出贡献。那最后一点，我骄傲。所以说你骄傲是不是你去的地方多，你这个有条件、有钱的骄傲，不是这个意思。我骄傲就是说，相对于苹果的果粉而言的，中国的果粉很多。曾经以前报道，有一个人呢，有一个大学生呢，什么青年人呢？卖肾买苹果产品，说这世界大概是最不划算的一件事情。为什么呢？苹果公司的产品1年1更新，你的肾不会1年长1个吧？是不是？这是说由此可见呢，有些人对苹果产品的那个疯狂和痴迷。那么你再痴迷再疯狂，我就说有一点呢不能超越我。你可以在市场上买各种各样苹果的产品，你可以买 Apple Watch， 就是苹果的手表，你可以买 iPhone， 你可以买 iPad， 你可以买各种各样的苹果产品，但是你买不来呢我的一件文化衫。我的文化衫上准备设计这么一个图案，这个图案大家看，不知道你能明白吗？这是这个苹果公司的研发总部大楼前的一张照片，一个万，它后面写个Infinite Loop， 这是苹果公司的这个中枢神经，他们的研发基地。我准备在文化衫上写印证这张照片，所以说压到所有的很多这个果粉，是很多果粉呢，这个他们略施应酬，让很多果粉略施应酬。虽然我说我弟呢有做这个文化衫，但是中国有一个人比我对苹果公司的痴迷更高。
知名度更高。哪一个人呢？他就是我们年轻人心目中很多年轻心目中所崇拜的对象，想要成为的这个奋斗的目标。星马教主马云，阿里巴巴的这个董事会这个会长，后来为什么说马云他对乔布斯的他的苹果产品的他的知名度更高呢？他就是粉丝就是更加是我们叫骨灰级的粉丝呢？大家看这张照片就知道了。这张照片不知道你看没看出什么奥妙来？1.60米的马云竟比这个1.80米的乔布斯高出5公分。这是这个照片。那么这张照片呢，是马云这张照片是取自什么地方呢？取自2011年的时候9月份的一张照片。这张照片公开发表的，不是一个私下里谁做出来的，是在广州日报登出来的。马云也没去纠正。马云不仅没去纠正，他在一次讲话中讲到，他曾经在美国旅游的时候被乔布斯召见。乔布斯当时问了很多关于深圳那边生产这个手机的情况，马云他在他回忆录中讲，我不知道老乔为什么问我这些问题。过了半年 ，iPhone 生产出来了，他恍然一大明白，原来乔布斯他在中国也找他的生产基地。这是马云的回忆录。那这马云告诉我们说，他见过乔布斯，但是说我们说马云用这个照片呢，他是用的是2011年9月份。我们知道乔布斯2011年10月5号就去世了，也是乔布斯去世10天给他同台演出。这里我想大家，我想这马云这照片，我说无可厚非，我要带着一种什么？他对乔布斯一种崇拜，对不对？因为这点我觉得总比崇拜一个什么呢？空分辨识的这个大师强，在我看来。所以说所以我们中国，你像我们大家都崇拜马云，马云崇拜一个人，这个人就是我们今天讲的话题。不光马云崇拜，我们中国的 IT 行业的几个风云人物都崇拜乔布斯。为什么都崇拜呢？他们每个人都有一个故事跟乔布斯的。那么下面这一位呢，可能很多朋友不见得清楚，他叫田素明，他是中国宽带产业的一个董事会会长，也非常厉害的这个人。他写个回忆录，他的回忆录里面讲的是什么？跟马云一起被乔布斯召见。他跟乔布斯这个报道在什么地方呢？是在台湾那个陈文茜主持个节目，在凤凰台播出，讲了题目讲是乔布斯看不起中国人，说中国人写不出大的软件。这是田素明的回忆录。讲到他见乔布斯，而且是跟马云一起见乔布斯的。但是田素明讲的故事跟马云讲的呢恰好相反。田素明怎么说呢？回忆录怎么说？他说当时他见乔布斯的时候，他说中国人民非常喜欢你的 iPhone， 所以我们请你到中国访问。乔布斯说我没兴趣去中国，因为中国这方面太弱了，大概意思这个意思。那这个大家看马云讲这个就是说，马云见乔布斯的时候说，他不知道乔布斯问他为什么生产 iPhone， 生产为什么在这个深圳那里生产手机的情况，那说明了什么呢 ？iPhone 在中国还没出现，对不对？马云也不知道乔布斯在中国干什么。那田素明的回忆录呢？他讲的是什么呢？是中国人已经开始用 iPhone， 而且非常喜欢，以此为理由呢，邀请乔布斯来中国。乔布斯拒绝了。乔布斯就很遗憾，乔布斯去日本去过多次，但是跟中国呢擦肩而过，没有来过中国，一辈子没来过中国。那么右上边这一位大家一定不陌生，他是被奉为什么呢？青年导师的李开复先生。李开复有一本书叫他自传体回忆录，叫《世界与你不同》，自传体的非常流行，发行量非常大。它里边有个情节描写到，他曾经在苹果公司工作过，是在乔布斯的手下，受乔布斯的耳濡面体多年，所以他学到了很多东西。但是我们的李先生呢，忘记了一件事情，什么事情呢？乔布斯曾经被他的公司呢炒鱿鱼开除的公司14年，14年都在那里。
离开那个工作期间，恰好是乔布斯被开除那个炒鱿鱼，离开苹果公司呢14年，那中间有一段，就是离开那工作是91年到94年，这中间乔布斯不在那，他是在别的公司去的，所以说也对不上好。但我们从这件事情，我们不是说这些人不好，我想说一个道理，就是说这么牛的人，作为我们青年偶像，作为青年奋斗目标的人，他们也在崇拜一个人，这个人就是乔布斯。由此可以衬托出乔布斯在这些人心目中的重要性。我想说的就这样，这个道理